办的专题讲座，我叫何勇，是华美人文学会的负责人之一。我们今天的这个话题啊，就是中国传统文化。这个中国传统文化对于我们这个生活在就来往于中美之间的这些人来说啊，是一个经常谈到的一些话题，是吧？其实这个话题呢，我想，假如说从上个世纪啊，新文化运动开始在讨论啊，已经有100多年时间了，是吧？有各种各样的这个甚至有争论，是吧？但是很少有人啊，能够从这个就是说传统文化的产生的机制，还有传统文化和这个外域的文化这个之间的这个关系啊，或者是碰撞啊，或者是交流啊，或者改革这个角度上面来讲。那么我们今天呢，是非常荣幸啊，请到这个国内这个著名的文化学者苏大可教授啊，来给我们讲剖析啊这个中国传统文化的一些情况。那个这是其实是苏老师第二次做客人文学会了。那么上一次好像已经差不多可能有10年了，是吧？我觉得可能有10年了啊。那个这次呢，我非常欢迎这个苏老师啊再次做客人文学会。那么苏老师呢，他是那个是从是本科还是研究生是从华师大毕业，是吧？本科。那么大家可能有的知道，也不一定知道，就是那个华美协进社，我们这儿有一个孔子学院。这个孔子学院呢，就是和华师大这个合作建立的。那么我们华师大派来的这个中方的院长周老师啊，就坐在后面，所以这个周老师也在这儿欢迎校友了，是吧？那么苏老师呢，华师大毕业以后到这个澳大利亚那个科技大学，就是获得了一个哲学博士。那么现在是在这个同济大学任这个文化批评研究所的所长。我觉得这个职务啊，这个角色啊，对他来说是非常这个合适的，因为在国内大家都称他为这个是中国最著名的文化批评这个先锋啊。那个我今天在网上看到有一个评论啊，跟大家读一下啊，就是国内他有这个评论说朱大可教授呢，他思想前卫啊，韵致，话语闪耀的理性，激情和启示的光辉呀。他用独特的话语方式叫朱语啊，我们这块不要那个叫一下朱语啊，对中国文化现状和社会弊端制造了许多激烈的尖锐的批评。他学识渊博，杂事的学术功底啊，以及守望文化现状的理性和深刻，对当代文化研究领域啊产生了广泛的研究啊。有一个矛盾文学得主啊，这个麦家啊，他这样评论过朱老师，他说他让有些人害怕啊，因为他拒绝媚俗，他让害怕他的人啊依然对他心怀敬意啊。那么今天呢，这个我想对我们大家特别有这个兴趣的同事啊，朱老师今天在讲座里面会谈这几个方面的问题。一个呢是民族文化和人类共同价值之间的关系，所谓民族文化就是中国的传统文化，是吧？第二个呢就是传统文化的精华和糟粕，是吧？糟粕呀，那么就是说，就是我们的主题，就是说爱和恨啊，就是哪些是优和劣，是吧？最后呢，朱老师也会给我们讲一下如何这个向世界传播中国传统文化啊。我们今天在座的很多人都是从事中文教学的，或者是孔子学院的，我们担负的这个责任啊，可能就是传播中国文化，就是我们传播哪些中国文化，如何传播，好不好？好，下面就欢迎朱老师。好像这个听得到，听得到，听得到。今天这个反应有点问题。很高兴跟大家在这里见面。我呢，这个美国也是经常常来常往，是吧？那么来就是学习，对我来讲就是澳大利亚、这个西方的欧洲的一些国家，其实我们都是在积极的学习。那么，但是就是根是中国人，我们的祖国是中国，所以传统文化必然天生的跟我有这种血缘的关系。就我们所有的，包括在座的，我相信大家都有这种感受，是吧？最起码有一点，在这里经常要到这个法拉盛去中餐，那个超市去买菜回去做中餐，
你的胃是个中国胃，这个是很典型的。它不是文化，但是呢，它却超越了文化，它直接这个表达了你的那个记忆。但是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反而要更多的来进行针对传统文化的一个反思。那我就想从一个本书说起，这本书我知道大家看过没有？大概是五年前出版的，叫《清俗纪实》。这本书呢，实际上是幕府时代一些日本人和中国的华侨，在日本的华侨联合撰写的。他们经过大量的调查，实际上是一本情报书。因为实际上在幕府时代之前，盛唐以后，日本跟中国的关系发生了断裂，日本人已经不知道这个当年伟大的唐朝以后中国的变化。于是呢，幕府时代呢，他们就派了这些人呢，做了这个调研，写了这本情报，这份情报的报告是吧？我们今天翻成《清俗纪实》，实际上是乾隆年间的故事，关于乾隆年间的风土人情，包括建筑、宗教是吧？所有这些东西，甚至家具、房子的结构啊等等。做完这个报告之后花了很多力气，做得非常好，里面大量的图，然后其中有几个包括日本人还有华侨自杀，因为他们无法忍受中国变成这个样子。乾隆在中国的当代作家的笔下，阿元和笔下，那可是个盛世，是吧？康雍乾三朝是不是？可是在日本人看来，这就是典型的一个败亡的中国。他们的触角是极其灵敏的，他们为此痛心疾首，甚至献出自己的生命来祭奠那个伟大的朝代。今天我们到日本去都是唐朝的遗迹，他们是极其谦虚的学习了中国，并且推动了自己的这个日本文明的发展，所以这就是一个很重要的标记。我讲这本书的问题是一个我们称之为中华文明的这个东西，实际上已经衰败，并且到今天已经死亡。这个所谓中华文明是指中华，就华夏农业文明。注意啊，它是农业文明，曾经在全世界具有重大的示范意义，极其辉煌。但是1840年一个非常重要的转折点，经过长达100年的挣扎，最后死掉了。现在在中国只剩下什么？只剩下农业，却没有农业文明。那个时代已经终结。邓小平的改革开放，实际上是什么呢？实际上是在原来的农业文明的废墟上面，打开了门，让西方文明影子投射在这上面，我们称之为投影。今天我们自身的这个中国的这个文化或者文明那个状态，实际上是一个投影文明的状态，它决定了中国所有的工业是建立在模仿克隆山寨上。有很多人都在这为什么都是我们都是克隆都是山寨，没有办法，你的文明决定了你的文明之下的所有的事物都跟这个有关。当然日本也经历过，韩国也经历过投影文明这个状态，但是最后他们都逐渐的进入了投影文明的高级阶段，甚至有更多的原创。中国现在也在从这个低端的中国制造向中国创造试图进军，但是非常艰难。
这就是取决于我们跟传统的关系。好，我们谈到了文明的转型，文明发生了从一个优秀的华夏的这个农业文明变成废墟，转向了一个投影文明，这是要等级是有差别的，失去了全球的主导地位。它曾经是虽然不能这个主宰西方世界，但是在整个东方它是有极大的影响力，郑和下西洋你们可以看到那种辉煌，是吧？几百条船都是巨大的战舰出现在对方的海岸，谁敢跟你这个对抗？所以所有的人都望风披靡，郑和基本上没有战争，所以我们叫和平外交。这和平不是，真不是，他本来的这个用意，而是没有对手，除了在西南打了一仗以外，把他们的国王从西南直接抓到北京，让他的侄子充当了那个傀儡国王。那场战争也说明什么？说明郑和也不是和平外交，对吧？但是不管怎么样，当时中国他有很强大的话语权，他的意识形态传输，这个船上有两本书，一本是那个叫黄历，就是立法非常关键，因为它代表时间标准。英国人控制世界最重要的就是建立格林威治时间的体系，对吧？然后各个殖民地建立它的海关大钟时间。郑和那个时候已经有这种意识了，可惜他的理想最后破灭。他之后居然海禁，20里之内不许有一只一块船板下海，重新回到了闭关锁国，导致了中国丧失了最后的自我改造的机会，所以只能这个文明只能终结。所以呢，就引起了一系列的焦虑。这个焦虑在20世纪前后是极其严重的，尤其是19世纪末啊，你们知道，那个时候出现了大批思想精英，无论是康有为还是梁启超，历史上曾经出现过三种文化选择的方案，在一个文明衰败的情况下怎么办？1920年前后的新文化运动是全盘西化，打的两个旗子，科学和民主，是吧？就是全盘西化，而且对中国传统文化极其恐惧和害怕。鲁迅大家都知道，是吧？狂人日记里面就那句话，是吧？翻遍所有的书，只有两个字：吃人。可怕吗？在他的印象当中，中国文化是极其黑暗，这是新文化运动的基本主题。不仅是鲁迅，所有当时的青年知识分子，包括胡适在内，对中国传统文化是一概否定。中国传统文化最重要的这个承载汉字，瞿秋白，中共中央当时的那个书记处的总书记，是吧？直接就说这是世界上最龌龊的肮脏的文字，他用了龌龊和肮脏这种词，你们想象吧，这样的语词太多了，是吧？太多了。就是在新文化运动当中对中国文化显示出了一个极其强烈的憎恨、恐惧和排斥的这样一种心态。但是到新文化运动的后期，这个情况发生了一些变化，就胡适突然开始反思了，开始整理国故了，是吧？开始重新回到传统，他发现新文化运动走过激了，中国文化并不是
完全一无是处，它还是有它的存在的价值。这是第一次，第二次是1980年启蒙运动，这两次启蒙运动都非常重要。1980年的启蒙运动，我们是亲历者，哎，我个人就是亲历者，尤其是85、86年这两年，这个所有的中国文化都出现了一个全新的气象，出现了先锋文学，出现了先锋美术，先锋音乐，先锋戏剧，所有领域都发生了一个巨变。但是这一次是因为1989年的一个事件中断，这个启蒙没有完成，这是个半吊子的启蒙，这个半吊子导致后面的一系列的不良后果，今天没有时间谈。然后呢，第二次就是国学救国，国学救国也有好几个阶段，像五四后新文化运动以后，就出现了一个这个新的国学运动，很多大学成立了国学院。89年以后，90年这一年，关于国学的这个著作40多种，一下子雨后春笋一般的冒出来，重新回到历史传统，发现往前走，按照西方的价值观走没走通，在天安门广场遇到了阻碍，退回到传统，一直到现在。这是尤其是在近5年以来，国学在国内非常热，各个大学都成立了国学院，重新成立的，然后呢，这个各种国学班遍地开花，甚至有总裁国学班，就是专门针对那些就是南京南大搞的总裁国学班，我还专门去讲了一次，不过我跟他们稍微讲的跟他们认为的国学有点不大一样，这就是对中国文化的无条件的热爱，以及对西方文化的无条件的爱，出现了大量的这个反西方的这样的一个浪潮，用国学来反对西方，国学热是一方面，还有读经热，读经热直到现在要求政府要求。这个最近教育部刚刚颁发一个文件，要求书法比语数英更重要，还有一个这个诵读就是朗诵诗歌或者是古文这些古典文献的诵读变成比那个语数英更加重要，就是把这个国学提升到一个很高的高度，还有就是汉服热。民俗热，很多民俗学家顿时成了香饽饽，这是因为什么呢？中国的民俗发生了很大的问题，我们后面有时间再说。还有就是生理热，各种文化和这个物质和非物质的发展，最后还有一个攻击热，这两年是因为这个反腐，这个热度下降，前几年那个。光是皇帝功绩，伏羲功绩、女娲功绩就遍及全中国，到处都自称自己是，这个女娲的这个出生地，谁说的清楚？这是神话，对不对？皇帝的这个功绩就河南省和陕西省斗得一塌糊涂，河南是皇帝出生的地方。陕西是皇帝埋葬的地方，这两个地方大家攻击，有一次我去参加陕西的那个一次攻击，那个是那个皇帝的这个一块这个塑像，是根据画像砖模拟的一个塑像，那个接彩，我还专门去，他们邀请我去参加，我什么都没说。转眼，那个陕西省的那个很有名的一个报纸，就说朱老师说，这个陕西的功绩才是正宗的，那个河南功绩是劣的，完全。
全伪造我的意思，但是他们想用我的话来证明，就是公祭热当中的权力的争夺，因为这后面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大量的旅游资源，它是跟金钱、跟政绩，跟 GDP 是挂钩的。当然，第三次文化选择就是文革，这个大家都知道。文革是从一开始破四旧就开始标定了它的方向，一个是对封建传统彻底打倒，第二个是西方的资本主义，它是一种双重的这个惧怕和摧毁，不仅惧怕，而且彻底去摧毁，这个我就不多讲了。好，那么文革后发生了什么？改革开放现在已经40年，邓小平呢，做出非常重要的贡献，这个是无可置疑。这个邓小平的改革开放道路，到今天仍然是我们的道路。但是邓小平有一个很重大的疏忽，就是他没有开始他开始他的经济建设的同时，没有开始他的文化建设，整个这个是空白。那这个跟领导人个人的趣味有关系。国家领导人，有的人喜欢看书，有的人不喜欢看书。像邓小平基本上不看书，他所有的业余时间打桥牌，对吧？江泽民就很喜欢看书，那就是个人的性格不太一样，所以他们的这个对文化的态度也是不一样。那邓小平就导致了一个什么呢？整个改革开放基本上文化建设是一个空白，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呢，现在造成了什么一些后果呢？我举几个例子啊，一个是我们的民族这个断裂。举个例子，年初五全中国放鞭炮，今年没有放，是政府不允许啊。平时年初五打是弄死你啊！我事实上对春节是非常害怕，我就怕这个大年三十和大年初一再加上年初五的这个震耳欲聋的长达半个小时的鞭炮，受不了。问题是什么呢？迎财神用爆竹是绝对错，台湾不这样干。台湾迎财神安安静静的到庙里面写那个书符号，画那个道士的符，画完以后安安静静的烧掉，有的是在庙里烧，有的是带回家里面，在厨房里面烧掉，有的时候还把一些符呢贴在那个灶头上保佑。但是呢，中国大陆出现了一个很大的偏差，就放鞭炮。鞭炮是什么东西呢？它是由那个你们叫黑火药，它的主要成分是芒硝和硫磺，在古代用来驱鬼的，神也不喜欢。结果你本来要迎神的，结果鞭炮一放，鬼神全部跑光，吓走了。没有人意识到这个问题，所以我跟周围的朋友我说，你千万不要，千万拜托了，否则财神全跑到我家来了，是不是？旅游景点也是滥放传灯，乱放孔明灯，这个全部是送给亡灵。你放传灯，你祈求爱情，那爱情不是跟着我就飞了吗？对吧？没有道理。端午节本来是鬼节，现在已经变成粽子节了，就吃粽子。商家当端午节是这个最高兴，是不是？诗人节。但是端午节大家都知道，这个端午是一个典型的，就是鬼节。中国的这个夏历，当然是在汉代拟定的。你们看，很有规律，阴历的初一，一月初一，春节。三月初三，我们现在已经没有了，在少数民族还有叫三月三，是情人节，这个男女之间那个唱情歌的，就
就3.3，还有就是5.6，端午节、鬼节，还有7月7，七夕，还有9月9和11月11。11月11现在已经被冬节代理，就以前叫冬节，现在已经被那个冬至，那个代替。你看，有规律吧？这就是夏历的秘密，当然是我发现的东西。我告诉你们，其实古人是很聪明，他必须要设置各种各样的节日，来帮助你，或者提醒你去完成跟大自然之间、跟亡灵之间、跟你祖先之间的重建，跟他们的关系。这是农业文明的特点，这工业文明根本不谈这个。所以它就出现断绝，我们对传统的民族完全不了解，对吧？完全不了解。七夕我就不说了啊，还有中医，中医也是现在面对一个很大的问题。国内现在出现了什么的中西对立，啊，中医是坏的，西医是好的，或者是中医是好的，西医是坏的，双方都可以拿出一大堆理由来，说中医好的，你看你们西医致癌。越是化疗死得越快，确实是这样，但是也有治好的，啊，当然我几个朋友凡是化疗的都是加速死，凡是没有做化疗的还苟延残喘2-3年，确实有这个问题。西医加速死亡，加速死亡不是一个。中医呢，中医能治什么病呢？其实中医也有很大的弱点，是不是炎症啊，这些东西中医完全没有办法。所以呢，实际上他们的关系是一个互补关系。有自然疗法，它有它的长处，西医有西医的长处，他们应该互补，各自都有自己的短处。但是现在被严重的对立起来，是吧？双方水火不容。我认识一些朋友，我一些朋友是那个西医。说起中医来，完全是认为他们是骗子，啊！但是，我跟大家讲，我从我自己个人的体会来讲，自然疗法就中医的这种，就严格来讲叫自然疗法，它确实是人类的瑰宝，它是农业文明的一个很重要的遗产。我们今天调理身体，西医是做不到的，这个中医它可以解决很多的西医无法解决。比如说中风就是脑血管堵塞，那中医有一种什么方法呢？叫舌下取酸，就在舌头底下有个静脉抽，割一刀，血全部出来，心瘀、脑瘀所有的淤血全部出来。我就做过，马家带拎了1.5斤，出那么多血，你开始你会不会晕啊？全是坏血，出完以后身轻如燕，很轻松啊。我有个好朋友北岛，大家都知道北岛中风，你知道吃的不能行，走路这样话都说不清楚，然后我给他介绍了这个自然疗法医生，一刀下去，他太太惊讶的发现，巨变，迅速的，当然还加上其他的辅助治疗，就比如说针灸啊、中药，这两个全部康复，全世界到处，香港诗歌节的主持人，有很长一段时间他根本连诗歌就完全不能写，西医对此毫无办法，中医。那么为什么中医会出现大家都千夫所指的这种状态呢？比如说你们到一个西医院里面去看中医科，医生是不号脉，因为他根本不懂号脉，中医学院没有时间学号脉，在底下听大课，谁帮你号脉？号脉一定是师傅带徒弟带出来，非常微妙的这个东西，课堂上是教不出来，不会号脉。检查身体，化验小便，
验血，验完了以后根据情况啊，方也不会开，开什么中成药，是吧？都是一瓶瓶的做好。这种是怎么能治治病？他没有这个能力，就今天的中医教学出现问题。另外，中药本身出现问题，以前中药是纯子天然的，药性非常好，现在全国的大规模种植。啊，陕西那边是一个中国，几万亩地的这个中草药的基地，化肥、农药，啊，这样的中药有什么药性呢？十分之一都没有。所以原来医生开药是克，或者叫量，后来就改成克，一般是五克、六克，最多十克，现在一开就三十克。药包原来就这么大，就这么大，现在都这么大。以前熬药的脖头是吧，就这么多，现在这么大，倒出来药渣一脸盆，是不是呀？为什么？加倍，通常加一半甚至三分之二。这就是因为中药的药性急剧衰退，所以这个问题不能怪中医。这是跟现代的这个中药生产方式有很大的关系，啊，种植方式。第三个例子，明月，我们也希望明月能够走向世界，啊，所以呢，我们中国人是怎么玩这个明月呢？二胡模仿小提琴，啊，几十把二胡站在台上，啊。然后呢，还有中胡模仿中提琴，还有大胡模仿大提琴，还有超级大胡模仿贝斯，啊，全部是一样的西洋乐队的编制，是吧？唢呐代替这个铜管乐，啊，中国的锣鼓代替西洋的，它全套的乐队建制是按照西方的建制。全部加上去，是吧？通常是几十支琵琶一起演奏。但是我跟大家讲，中国的乐器是不适合合奏的，它是孤独的乐器，就是一个人唱，一把二胡结束。你要它变成一个乐队，变成一个乐队最大的问题是，中国乐器是没有音准的，二胡那音准。程度非常弱，因为它跟舌皮的松紧潮湿关系，这个一个弦那个这个离那个把位有那么多，小提琴你看紧贴的那个把位，小提琴非常音准非常清晰，是吧？所以合奏这样合奏起来，再加上那个琵琶。所以我们到那个维也纳不是有个金色大厅吗？是吧？我们的国乐团在那里演奏。我一个朋友，这个是一个很有名的音乐家，他说我在现场坐着，恨不得地上有个洞钻下去。这就是实际上是把国乐放弃它的优势，恰恰就放大了。国乐里面最牛逼的那个乐器是古琴，侧角，但我看见还有二十多个古琴合奏昏过去了。古琴是极其有力量的士大夫乐器。我有朋友叫陈雷吉，就是那个奥运会上面演奏古琴，30岁时候。他去法国访问，当时法国最有名的法国一个交响乐团的指挥说：“你一架古琴抵我整整一个交响乐团，不是它的音量，它的这共鸣箱非常小，而是它的这种音乐内部的这种力量。古琴是直通宇宙，
是我们今天有几个人能听懂？陈学基后来有一次在北京，在一个沙龙里研究他，所有的人谈笑风生，吃瓜子，喝茶，一个沙龙，实际上没有人在倾听。这就是中国古琴的这个悲剧。我有一个很深刻的一个记忆，就是1992年，那个时候中国草稿是那个状态，大家都非常不好。冬天冷得要死，我跑到丹阳，我跟那个中央，现在是中央音乐学院教授刘源，作曲家，我们一起在我写的东西，他写他的歌剧，老舍的歌剧，写了一半觉得大家实在太冷了，也太单调了，就我们打电话吧，叫人来演奏一下古琴嘛，就打电话把陈文基从上海叫来，他有法国妻子抱着一个混血孩子，就坐着火车来了。进招待所，那个时候招待所连空调都没有。92年的时候，我说你给我们演奏一下，他说你演奏什么？我说你演奏一下那个叫《广陵散》。好，弹那个《广陵散》基本的时间，还没有弹两分钟，在场的有好几个当地的诗歌文青，趴在床上嚎啕大哭。我跟我的朋友也是泪流满面。这个古琴，这些人从来没有经历过任何中国古典音乐熏陶，他们最多听邓丽君啊。可是为什么在那样的时刻，他能够唤醒他们灵魂深处的那个东西，击中他们最柔软的部分？真的。可是，就像当年在春秋战国时候，知音都很少，对吧？那个什么伯牙，是吧？那知音，那个典故叫什么？高山流水。哎，当时都是知音很少，现在都不流水。所以古琴是一个很大的问题。虽然互联网上也可以看到很多地方冒出来很多的伟大的著名的古琴家，弹出来的东西不堪入目啊，不堪入目，不好听。还有就是文化输出的空心化。有一年我到时代广场，就站在那个我们新华传媒的那个包的那个广告下面站了好久，站了一个多小时，看他包到底播些什么。没有东西可播，最后我看到了一个天津市的广告，它没有文化输出的内容，它白板墙，白板画。今天中午我们谈了一个，这个我跟何老师的我们在谈中国电影向好莱坞输出，基本上是失败的。早期我们还有些希望，张艺谋当时得过金熊奖，得过戛纳大奖。陈凯歌那个《霸王别姬》，张艺谋、冯绍峰都是杰作，非常好。他们是有机会的，但是好莱坞当时对他们还没有开放。但是你们看看现在张艺谋拍的《长城》，没法看，看起来非常辉煌，是吧？视觉效果非常好，空洞，没有灵魂，完全没有。战狼二就不用说了，对吧？所以现在我们实际上就是我们的文化输出发生了很大的问题，是因为普遍的空心化。国内最近这几年建立了大量的美术馆，对吧？无论是官方的还是民间的，但是基本上除了极少数的美术馆是由一些藏家建立的，把他的藏品放在，当然大部分都是伪装的，都是赝品。除了这个以外，绝大部分美术馆是没有内容的，因为它没有历史，没有收藏，所以美术馆也是空心化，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好，同时由于失去了一个文化的观念、价值观的正确的指导，
整个文化创新面对了一个很大的问题，我称之为创新障碍综合症。第一个就是教育，应试教育导致想象力、独立思维能力退化，学生就是听老师的，老师就是标准，绝对没不能独立思考，思考也是错误的，是吧？我就举个例子给大家听，我们是怎么搞标准答案？上海闸北区第一中心小学，重点，小学一年级的这个教材，一只鸟，一只蜜蜂，一只兔子，还有一个熊猫，这四个东西哪个是最特别的？这个题目哪个都特别，对不对？每个都有自己的特点，如果这个孩子能够把每个动物的特点都说出来，这是一个好题。结果这个题目就被搞坏了，搞成一个标准答案，唯一的熊猫，因为它是国宝。什么逻辑啊？一年级开始，我们就是这样的教育。到了四年级，春天来了，老师上课，啊，同学们，今天看看窗外，你们看到了什么？小朋友说，哎，有的时候看见了云，蓝天，有的看到树，看到了房子，啊，其实都对啊，让孩子看到的都是真切的东西。错了，老师说，看到的是春天。春天是牛逼的，对吧？很有隐喻性。可是，难道那些是错的吗？语文教育没有标准答案。有什么标准答案？是不是？连语法都没有标准答案。比如说，举个例子，语法。以前我在澳大利亚教中文，就出现这个分歧：山绿了，天蓝了。按照传统的语法，病句，为什么缺谓语？可是现在是动词活化，形容词活化为动词，对吧？绿变成动词了，它就是谓语。为什么不可以呢？有什么标准答案？特别可笑，当时为了这个事情，我们争得一塌糊涂，老师之间，所以到今年这个2018年，像我们又面临新一轮的文化挑战。网上有很多的这样的声音说，现在是中国走到一个非常重要的十字路口，就是2018年。这两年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现象。这个官员自杀我就不说了，是吧？主要是媒体的忠诚干部多达近50多位，50个人，还有10人文艺评论家、大学教授。此前中国，大家都知道，中国是一个爱惜生命的国家，是吧？从魏晋南北朝开始，我们就怕死亡，是吧？那先秦是赴死的啊，先秦是可以对一切，哪怕是为这个不认识的人可以赴汤蹈火，那个荆轲就是这样，他也不认识叶子、太子、他跟他有什么关系？也没有什么厉害利益上的关系，他就是愿意为他去赴死，而且自己的剑术那么差，他也冒充一个伟大的剑客，赴死去了吗？可是他还唱歌，是吧？这歌留下来了，这个就是先秦精神。那魏晋时候就不一样，魏晋大家装疯卖傻，为了怕死装疯。文革时候大家也有很多人装疯，不去说他了。文革之后，89年前后有一个自杀老子，死了好多次，都是自杀。现在又是如此，没有什么。
说什么有什么一个普遍的形而上的原因，而都是各自有各自的问题。包括我一个很重要很非常好的一个朋友，就是华东师大的胡和庆，94年从自己家楼上跳下来，死而自杀。死前就是两个字，遗嘱，无趣。摔得粉碎，王晓明后来去测试的。所以这个普遍的一个苦闷，普遍的苦闷，今天的知识分子也是这样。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们且不说其他的原因，这里面的原因非常复杂，有经济上的原因，啊，有政治上的原因，更多的还是跟传统文化、跟西方文化都出现了失调现象。这个失调表现出，比如说对中国文化，有的人很爱，有的人很怕，它就是产生了一个严重的分歧。怕的，举个例子，就是天安门广场那个孔子像，大家不知道看过没有？中央美院做的，放在什么呢？放在国家博物馆的那个北门，就是长安街上，啊，他为什么不放在他正门啊？应该放在正门，正门对面是毛泽东纪念堂，他们俩冤家对头。所以他放在那边，结果放了两个月，突然间消失了。我们不知道最后的这个为什么啊，什么原因。后来我有一次去看国博，哎，在他的院子里发现，那最后右边那张图，藏在院子里，而且根本就没有一个祭拜空间，啊，就是胡乱的塞在那里，就非常可笑，啊。这件事情到现在还是个疑问。按理说，我们的国家主席那么热爱，应该把它放回去，没有人这样放回去。啊，这个事情不知道怎么办。现在政府开始大力倡导，是吧？这个几次祭拜，包括像孔子学院的这个致信，对吧？等等，这个。这个500多所肯定是不止啊，那个是比较旧的数据，何老师知道，现在已经增加了很多。这是什么原因呢？是除了共产主义理论，国家还需要来自传统的支持，为社会伦理和秩序的重建寻找价值。啊，所以这几年，这个国学热。尤其是儒学热风靡全国，都是希望它能够让中国成为世界上真正的文化强国。啊，我们经济上现在已经，是已经相当有实力，但是文化上我们几乎是个婴儿，所以需要重新接上被文革切断的跟历史。关联，那么就迫使大家反思，传统文化当中到底有多少旧中国的良药？明史曾经提出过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关于儒家，台湾的这个第三代新儒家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学派，就是他的批判性立场，反抗暴政，为民请愿，用个体生命来寻求社会。司马迁、海瑞、东林党都是例子，不多讲。儒家思想的精华，五常，啊，董仲舒提出来，三纲，五常，这个五常，用现代观念来重新加以解释以后，它可以成为我们的遗产。人是一个人，单人旁，一个二，表明两个人的关系。什么关系呢？重新处理，你认识的人啊，一般是指
亲亲，亲亲就是你去亲那些你的亲人，但是儒家并不提倡你去亲那些不认识的陌生人，啊，但不管怎么样，他对于人际危机的中国式的解决，他提出了一个方案。第二，义，是指社会合乎社会伦理的这种人际关系。过去的义是可以为他人赴死，今天不需要你去赴死，啊，为民请愿请命就可以了，啊，这个能够揭示社会弊端，你就是义。礼，行为合乎礼。孔子时代是指周礼，是指当时的政治秩序，而今天是指教育。文革导致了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整个社会的粗鄙化。首先从语言上粗鄙，互联网的粗鄙语言到处都是，是吧？相对来说，台湾因为继承了中国传统，所以台湾人的话语基本上保持了一种雅化的状态。智，同知，啊，这是认识论的，孔子认识论的基本范畴。今天是知识，这个都非常重要。还有，尤其重要的是信，诚信。一个中国现在出现了很严重的诚信危机，人和人之间彼此的不信任，快接近文革时，文革时大家害怕，亲戚朋友之间根本不敢来，是吧？走在马路上看见熟人，马上投。也是需要通过儒家思想的重建来予以纠正。还有特别重要的是墨家文化遗产，这个是在被很多人忽略的。现在我们的国学班基本不讲墨学，而恰恰是它的兼爱超越了儒家的心境，对吧？兼爱用现代语言表达就是博爱，非攻主张和平人道主义，天智和明鬼崇尚信仰敬拜神，这跟美国精神是一样，川普大力提倡基督教精神，是不是？结账和结用，毫无疑问中国现在奢侈到了极点，这都是非常好的这个价值观。非命，通过奋斗改变命运，人没有命运，完全可以靠人，靠你个人的努力来改变它。还有上贤和上同，所以上贤上同就推崇有才华的人，啊，然后呢，人和人之间的地位平等，这不就是西方现代观念，是吧？我觉得每一条都是人类的共同价值，非常出色。就是墨子以及他背后的这个宋国恰恰成了流氓社会的嘲笑对象。那宋国中国的那些成语，什么守株待兔，什么什么什么啊，那些成语全部是嘲笑宋国人的，啊，墨子就是宋国人，是吧？所以这个墨家的核心思想跟在当时就是跟这个普遍的世人的价值观就是割，他苟活到了汉朝，然后就销声匿迹，没有了。第三就是道家文化遗产，道家文化遗产简单的说，就是重建人和自然的关系，分成三个层面。第一个，重建和大自然的关系，就是宇宙的关系。我刚才说广陵散，虽然嵇康在临死的时候请求让他弹一首广陵散，但是这里面没有任何别人，整个就是宇宙的大音，
是一种旷达、超越、死亡的那种声音。第二是重建跟小自然的关系，也就是你自己的家人、你自己的家庭要重建。第三是重建与内部自然，也就是你的身体的关系。现在的自然中医的自然疗法就是建立在这个三个关系之间啊，这个之上。但我没有时间多讲，这是非常重要的三项。实际上西方文化、西方文明走到现在，它有很多的弊端，需要通过这样一种重建来加以研究。那么反过来讲，其实刚才我已经说，对于传统思想我们要尊重它，但不要迷信。孔子的思想里面有很多精华，但是也有糟粕，是吧？比如说三纲，唯女子与小人难养也。儒家的法治、礼智德治，也就是人那个单人旁那个人字，完全违反现在的法律精神。三从四德违反自由原则，存天理灭人理，成朱理学违反人性原则。道家消极避世跟人类积极进取的观念也有所冲突。阴阳家最简单的宇宙模式两仪和五行跟现代科学精神有冲突，它只能用来解释旧的观念，但是无法用于科技文明的建构，所以这都是它的局限性。这就像一个钱币的两面，是吧？你比如说唯女子与小人难养也，这是孔子的非常重要的伴侣，大伴侣，人与其他的还能混过去，这句话大家都通过，尤其是现在都是女权主义时代，是吧？那女性怎么想这个问题呢？于是就有很多人在想尽办法要突破这个东西的瓶颈。哈佛大学，普林斯顿，那些学者，几十年来就研究这个东西，说了半天没说清楚，还是没法过去。最后由于丹同志讲通了。于丹说，这个小人之事就是儿童，唯女子和儿童难养。你看，热爱女性和儿童吧，因为他们难养，要好好的赡养他们，这不是尊重妇女儿童吗？这不是现代精神吗？这就是于丹同志的这个水平，就变成了一个国内的文化界的大小话。因为在孔子的语录和这个词典里，小人是跟君子相对的，是吧？是道德卑下的、卑鄙的人。这小人，你这样来说他们是儿童，那不就是对儿童的污蔑吗？这个事情啊，这个案子搞得很大，这个变成了一个，就是我们讲课都要非要讲这个事情。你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胡乱阐释、歪曲中国传统文化的事情。那背后的动机是。孔子是没有缺陷，他是完美的，《论语》跟圣经一样，这就大错特错。孔子也是个凡人，他也受到他这个时代的局限，对吧？他有好的伦理学的训诫，但同时他的问题也非常严重，不能迷信，但是我们要尊敬。那么在文化传承当中，中国现在出现了一些问题，很有意思。比如说弘扬一些糟粕，首先是恢复磕头礼仪，有人提倡。几年前有个河南民俗学家写了篇文章，叫《保卫春节宣言》。保卫什么？保卫
春节不是说其他的东西，最重要的核心是磕头，所有的孩子都要向祖先祖父母磕头。有一次在北京电视台还进行了一次辩论，我跟这个民俗学家当场 PK 啊，两边观众拿着这个牌牌，这个赞成的还是不赞成的啊，这个那按照我就说按照你啊，包括有些年轻的大学生也支持他，那我说很简单，既然要跟父母磕头，那你到了单位里就应该给领导磕头，是不是？到了教室里就应该跟老师磕头，现在请你给我磕头，那学生就傻掉了，那这个是你的逻辑吗？对不对？就这样的东西，一个奴化的这种人格，它是一个专制社会的产物，居然要变成我们今天的价值观，这是什么问题呢？还有浙江在广泛的推广什么二十四孝评选，你们知道二十四孝其中有一部分是极其变态的，对吧？不是一般的变态啊，我就没有时间这个跟你们具体分析啊，变态到极点，包括割自己大腿上的肉去喂母亲啊，有这个必要吗？甚至有一个这个曹娥投江，这个投到水里去那个救这个父亲，最后两个人一起死了，浮上来的时候那个二十四孝女徒是这样抱着他老爸，这符合人的抱的这个方式吧？为什么？虽然是妇女，男女授受不亲，不能面对面抱，那叫乱伦，所以他连死都要这样抱，不累死他，是不是？为了母亲，怕母亲这个被蚊子咬，自己把衣服脱光，拿蚊子来咬自己，那都是弱智和白痴的行为。通过自虐、自残的方式来捍卫一种伦理，这难道不是严重的人格障碍吗？这就是他们倡导的东西，是吧？还有很好玩，在那个秦始皇时，他们搞了一个秦始皇求仙功绩，啊，特别搞笑。江西还搞了一个万人洗脚，在宝塔上。那洗脚就是中央电视台搞坏的。中央电视台有个公益节目，不让他看，公益广告，不让他看过没有？一个小朋友端了个水，对吧？先是他妈端水给奶奶吧洗脚，然后这个小朋友就端了水给妈妈洗脚，就这么广告。那本来这广告用意还挺好，就家庭里面洗脚，那很正常，对吧？耶稣就给他的这个弟子洗脚，是不是？就在临上那个十字架之前，他洗脚，这是一种非常重要的一种仪式，但是现在被庸俗化，以为洗脚就是代表孝顺，是吧？表演，广场上那种大庭广众下公开表演，变成一个秀。还有，中央电视台还搞过那个什么是孝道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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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一个组织，哎，我一个朋友还是这个组织的领导，我就问他孝道是什么东西，孝道就是孝顺啊。我说错，所有的孝道才是都是错的，因为孝不应该引向顺，引向那个磕头的奴隶，而是应该引向爱。孝应该跟爱结合，叫做孝爱，而不是孝顺，这才是继承传统文化的正确态度。弟子规现在也是非常流行，我随便举了一些例子，话多说不如少，不关己莫闲管，人有短切莫揭，人有私切莫说，扬人恶即是恶，什么逻辑啊？这什么逻辑？圆滑世故
非常可怕的啊，这样一种老年哲学，居然叫《弟子规》，就是是让小朋友读的。小朋友学习什么东西？这不是在毒害青少年吗？东莞搞了个女德班，现在在全国都蔓延了，还搞出四项基本原则：打不还手，女子啊，在家里面，老婆、老公打不还手的，骂不还口，逆来顺受，绝不离婚。简直不可思议！这个你看，互联网铺天盖地，你去查啊。当然，媒体还是比较，媒体人还是比较公正的，就是他受到了很大的这个媒体舆论的这个反弹，但是仍然在广东顺德就广东的那个乡村里面，很多人是愿意接受这样的价值观，并且认为自己是一种美德，妇女的美德。最后那个我不说了。那么我们就要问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在华夏农业文明已经死亡之后，光靠农业时代古老的文化能够实现民族复兴吗？是不是？这是个很严重的问题啊，行不行？当然有的人认为不行，因为我们今天是个投影文明，投影文明的本质就是把西方的所有的先进的技术、科技、生活观引进到中国。那么对于西方文明也出现这样的问题，跟中国传统文化是一样的，有的人热爱，有的人恐惧害怕。这里面我跟大家讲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人格的，就是精神分析的一个理论，就是文化人格。现在有一些这个我们可以看到互联网上很多人有这种文化人格障碍。第一是文化资料，无条件迷恋传统文化，尤其是迷恋，就是刚才那个女德班就是这样迷恋糟粕。第二是文化排他，仇视外部文明，精神上高度自闭。第三就是所谓叫文化正确，就是以爱国主义的名义表达极端的情绪。我们下面你看这个照片，去年的圣诞节地址不够啊，情人节的时候大家也地址崇尚七夕节，为什么要地址？为什么这两个节多过一个不是更好吗？是吧？大家更高兴，是吧？女孩子可以得到更多的红包，男孩子可以更多的表达自己的爱。为什么要非此即彼对立起来呢？那特别可笑。现在还甚至有人提出了抵制西历，崇尚农历，全部回到皇帝历法，彻底取消公历。那麦当劳就不用说了。现在这个甚至教科书里面充满污名，上帝、基督、人民、乳房都不能提。乳房只能在什么时候提呢？母亲，赞美母亲的时候，哦，伟大的母亲，她的乳房滋育了我。OK， 这个可以。小说里面描写女性乳房不可以。就那种自我闭塞。进步到了令人发指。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有一种论调很有意思，就是国粹论。我们有国产，有国学，有国乐、国剧、国宝、国服、国酒，是不是啊？全是中国人。但是，其实大家都很清楚，里面有很多东西不是中国。我就举个很简单的例子，我们下面举一些例子，比如说国瓷，国瓷是指青花瓷，
他的陶瓷都是国产，就是青花瓷流出。哪壶不提啊，哪壶不开提哪壶。这个青花瓷是典型的外销瓷，是来料订单做的，颜色叫苏巴利青，都是阿拉伯输送，全部是阿拉伯订货商的需求。最后那个供货这个订货渠道切断之后啊，这个中国人觉得这个挺好看，自己就开始发展自己的东西啊，自己的估量。但是它的源头就是外来，整个美学的趣味阿拉伯趣味，阿拉伯你们看大都会美术馆那个阿拉伯馆，他们最喜欢的就是这个青色啊，当然青的程度是有变化的。第二国乐，刚才我们讲主流乐器琵琶，在西方叫吉他，是同一个源来源，全部来自西亚。二胡来自西亚，名字都叫胡，外来的，是不是啊？中国历朝历代，这个有不同的叫法，有的时代管外来的叫胡，有的时代叫羊，是吧？还有呢番，还有番茄，还有番薯，什么？番薯。姨好像少一点，就是我们在蔬菜里面，番薯，对，番多了一点。广东人叫老番，啊，叫老番，都是外来的，而且像辣椒都是外来的，是吧？你怎么说这是国窑呢？对吧？还有国服，中山装，宁波市还要申请，他会。这个非物质文化遗产，结果我考去了一下，我专门这个跟人家过去，国服怎么来的？德国军服最早的来源，19世纪的德国军服。德国军是全世界最经典的，德国教官包括我们现在解放军都是请德国教官来教，国民党时候也是这样，对吧？德国的士官服立领。传到了全世界，变成了全世界的士官服，士官学校的学生都穿这个，我们叫青年装。翻领的就是军官服，你看纳粹的陆军军官就是这样，斯大林也穿，毛泽东也穿，金正恩也穿，难道这个叫毛服吗？是孙中山发明的吗？斯大林会根据孙中山发明的衣服穿到自己身上？这不扯淡吗？孙中山只是拿了一套日本的士官服，对吧？给他做了一个阐释，三粒扣子，三民主义，对吧？五粒扣子是什么什么？反正我忘掉了。只是做了阐释，那个整个视角全部是拷贝过来，没有一件东西是自己的，身上所有的配置。后来我跟他们搞服装设计的说了，他们也承认，这是很大的失误，根本没搞清。像日本人就地点非常好，日本人是这样，从什么地方来的就想清楚。比如说面，这个面是14世纪从中国来的，他会介绍这个面的来历，非常明确的告诉你他是从哪里，从哪里去。这个寺庙整个式样是源自唐代的哪个寺庙，按照那个图样建造。中国人有个很不好的习惯，拿归拿来，绝不承认，打死也不承认，是吧？我个人认为，根据我的研究，中国文化传统文化它就是个杂交的结果，杂交就产生优势，不是一件坏事，对吧？以前杂种那是骂人的，现在杂种是赞美，是不是？美国人跟中国人一结婚，生下一个小杂种，好，大家就羡慕。老子，
天我不知道有没有时间回来，啊，不多了，不多讲，这个有的讲，很有意思。墨家，周淹的墨家是来自希伯来的，他有希伯来明确的这个法利赛人的特征。周淹和阴阳家，他有波斯和印度原型，像阴阳，在吠陀经里面大量出现。五行是波斯的五个神，只不过是中国人把原来的神学变成了中国的哲学，变成了元素。它原来是五个神，金木水火土。大小周九州是印度的四大部洲的这个南瞻部洲了，什么的，那个四大部洲的一个翻版。黄帝内经里面的气、阴阳、经脉、丹田、调息，所有的这些东西全部来自印度。全部来自印度。还有秦朝制度车同轨、梁同痕、苏同文、三同，加上这个豪华陵墓，加上烽火台，还有这个高速公路叫驰道，还有人工水渠是吧，运河，还有大规模使用公路战术，全部来自波斯。这个现在我是三年前考证出来的，然后去年前年有一个陕西省秦始皇陵考古队长，西北大学教授段清波连续写了发表了在西北大学学报上，连续发表了三篇文章支持我们从考古学上，这些观点都得到了印证。还有太极图根本就我们是陈抟老祖发现，对吧？那是公元一千年左右的一个东西，但是你们看看，乌克兰特里波耶文化，这就是典型的太极。左下角的是世博会的时候乌克兰管的那个外墙，乌克兰人试图告诉中国人，你们的这个太极图是俺家的。现在韩国人又翻过去了，韩国人肯定。又说也是，韩国人跟日本人最大的区别是，韩国人跟中国一样，绝不承认是外来的，而且把你的东西也说成是我的，比中国人还要过分，对吧？距今五千年就有了这种涡形纹，它是一个水涡的涡形纹。这种涡形纹还有一种梳形纹，就梳子的那个细密的那个枝条，全部是通过这个俄罗斯草原啊。越过葱岭直接进入中国，是有极强的外部这个特征。所以我个人认为中国文化它在世界上之所以特立独行，不是因为自闭，而是我们自古以来就保持了改革开放的姿态。先秦之所以能有百家争鸣的盛况，产生了文化大爆炸，绝不不是偶然的，而是他大规模的向外部世界，向异域，主要是波斯和印度，倒是比我们先进，向他们学习的结果，所以面对这个中国的文化危机，我个人看法就是需要新的开放，实施对外对内继承、对外吸纳双轨制，兼收并蓄。加以改造，是吧？因为我们现在，我觉得中国人改造能力还是很强，是吧？五行刚才我举了一个例子，五行本来是五个神，现在我们变成五大元素，变成解释整个世界的，世界构成的五个要素，这就是中国的一个变化。黄帝内经，他把它变成了中医，不仅仅是瑜伽术，而且出现了大量的这个穴位的理论，而这个是。非常中国，所以我们是有能力去改造吸纳，不仅吸纳，是有能力改造把它变成中国化。中国历史上有三次印度化，胡适讲只有一次，我个人认为三次，第一次就是先秦，第二次是魏晋，佛教进来，先秦第一次是道教进来，第二次是魏晋进来，现在又有一次瑜伽。
家，遍及中国的瑜伽馆，啊，三是印度化。中国人其实很矛盾，一方面鄙视印度，什么玩意儿，是吧？但是实际上又不得不接纳他们馈赠给我们的。所以我个人看法，任何全盘西化和全盘古化的做法，都会无助于这个文化危机的这个环境，叫中国文化影响时代。那么现代国家的文化民主，它基本上是自由选择。像台湾，和日本是尤其是一个典型的例子。美国人只改变了你的制度，你的所有的民间信仰他完全不懂，是吧？所以日本人照样可以信奉天照大神，信奉他的天皇，也可以信奉其他的教，他们日本人当中也有许多信奉佛教和道教，信奉基督教的非常困难。日本是唯一的基督教在那里倍感挫败的一个国家，美国人没有强行推行，向他们推行。日本人可以自由地选择自己的文化，自己的生活方式，有问题吗？一点问题都没有。我觉得自由选择和文化多元这两个是必然的，这是我解决问题的一个最好的方法。要最怕的是独尊某处，罢黜百家，文化专制。所以我个人还认为，应当民选择，这个允许民众选择西方宗教文化作为自己的经营性，自己选择，政府不要做过多的干预。那么，我在美国这次有三个体会。我去参观了约翰大教堂，我知道全世界最大的圣公会教堂，在里面，在那个主堂里，看见有一个日本艺术家的一个作品。作品的正中央就是一尊佛像，释迦牟尼像，我惊呆了。在基督堂里出现了释迦牟尼像，文化自信，是不是？就是佛教精神跟基督教精神，它有内在的契合性。但是你应该没看到过，在中国的寺庙里面会出现，任何寺庙佛教。寺庙里出现基督的身影，不可能的事情。还有，中国在抵制情人节、圣诞节，可是纽约的中学却放了春节假。一样的，同样的问题，完全能够体现出来美国的文化。还有，我经常碰到这些美国人，他们会赞美：“哎呀，中国真好！哎呀，你们现在发展的太快了，纽约不如你们，看我们都破烂了。”美国人看到中国程度，他们尽情的送扬。哎呀，你们东西买东西太方便了，支付宝一弄，手机一刷，还有我们要到处这个，而且你们现在那个物流太好了，对吧？我网上买东西马上送到家里来，他们会非常高兴这个。你们的高铁，你们的这些新的建设成绩，完全不吝啬他们的赞美支持。但是我们宣传永远美国怎么说，一边人枪杀了，有校园枪杀，一边人那边暴力，一边人什么什么，美国人反正就是倒霉。美国是世界上最倒霉的国家。实际上这个就是我们讲的是，习近平一直在倡导文化自信，但是实际上这个是很难进入这一些层。实际上我们现在文化是严重的自卑，所以最后时间差不多了，我只是说提出一个建议，就是如果我们要进行心灵重建，首先要塑造健康的文化人格，不是像刚才讲的文化人格障碍，也就是从自己的精神需求出发，选择优秀团队，拥抱现金。谢谢大家。大家可以有什么问题？对，
我有一个问题啊。我因为来晚了一点，我去那个 Park Avenue 去看的 Art Show， 前面没听到，反正后面我听见了哈。刚才你说这个要重建健康的文化人格，而且你刚刚提到文化自信，我觉得这一点非常重要。我是在公立图书馆工作的，刚才你提到春节，我就想告诉你，我们公立图书馆已经我在那儿快有20年了，我们每年都有这个传统，就是庆祝就是中国的新年，而且这个活动现在越搞越大，越搞越大，原来可能就是几个华人聚集区的图书分馆搞，现在差不多我们布鲁克林大概有至少三分之一的分馆都在搞这个活动。那我觉得这从这一方面看出他的文化自信，他很包容。对的。哎，他根本不会考虑到什么搞这些活动，我们也搞印度的这些的一些传统，他不会觉得因为我搞了你这个活动，我自己的文化就被侵蚀了或者。所以我觉得这个中国这个经常会走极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一下子就膨胀到那一边，然后现在一下子。我们听到什么又什么圣诞节、情人节都要烦，我们不觉得气愤，我们却觉得很好笑，觉得很可笑，怎么会一下子又退到这一步来了？还有觉得很幼稚、很好笑，所以这本身它也是意味着它是在往前走，就是互相之间有一个它会互相之间有个讨论，这就是我没觉得它很好笑。哎，我们是反正是。不管我们这些朋友在觉得怎么会还会有这样子的这种，就像你说的，我觉得多种文化互相包容很好，本来这个地球就会变成一个就是一个地球村，各种文化，这是一个方向。我觉得你怎么评价美国社会对这个孔子学院的一种看法呢？孔子学院我不太清楚，因为我在图书馆我很少有人听到问我们这个问题，基本上好像没有什么人说。但是我们现在跟文化没什么关系，但是学中文的人呢是越来越多，所以我们现在好多的馆都开中文活动，先是中英文双语教学，中英文双语故事会，中英文双语，反正越来越多，只要那个馆有人会说中文的，差不多就要有一个双语的活动。好，谢谢你的问题。啊，这位。刚才您讲到就是说，传统文化中的多少可以救中国，然后你把我们的儒家、道家、墨家的一些东西，你说应该保留的，我看了一下，其实是和现在西方的文化，如果说不是跟着西方文化走的话，至少是偏见的，这个我是完全赞同的，觉得是应该的。比如说人道主义反战争啊、听听啊，还有你说与大自然、小自然的一些关系。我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说我们因为你是搞这方面的研究，我不懂啊。如果从文化当中，我们传统的文化当中有什么东西可以是你看得出是超越西方？因为你讲的话，一些东西我看来至少是跟着或者说讲得好一点，可能是影响。第一个问题是什么东西我们可以保留的是可以超越的，这个我想知道。第二个问题是你讲到微博，你讲到说日本和韩国他们也有他们的同款，但是他们跟我们中国人的现在的高级就是说可能投影了之后他们有自己的一些原创，有原创，有原创，他们进入了原创期。对，我就是想你在这方面可以再具体的讲一下，就是让我们想一想能不能做一个比较，就是怎么样看出他们是原创，举些例子。好的，谢谢。多看书就好了。对，第一个问题呢其实很有意思，就是什么样的中国文化是能超越西方的。其实自然就是我刚才讲道家的这个思想，实际上是对现代高科技高速发展的一个很重要的警告。这个是这个现在实际上是哈金实际上他已经非常忧虑了，是吧？人工智能发展下去，结果人类灭亡的可能性非常大。我今天中午还推荐何老师看那个叫《疑犯追踪》，对，那个美剧。
建议大家去看一看，两种人工智能，一种是被人类控制的，一种是超越人类的控制人类的，他们在进行博弈，最后是让人类岌岌可危。因为人工智能是它清晰的看到了人类的弱点，因为你有弱点所以要消灭，简单吧，它的逻辑非常清楚。这就是科技过度发达很重要的这个一个必然的规律。实际上哈金看到了，而且不断的在警告我们，可是没有人在倾听。所以老子的这种方式也许可以说是超越，至少是一种另外一种道理，也许告诉我们大自然你是永远无法超越的。中国以前人定胜天，五彩万金那种超越，最后都被证明是失败。所以这我觉得老子的精神是有超越性的。第二个问题是，还有一个问题是，日本和韩国，尤其是日本，它最初当时麦克阿瑟，率领的这个军队占领了日本以后，日本重新开始从分区里起来，完全是彻底的分区，是吧？然后也是一个西方文明，一个美国文明投影到他的身上，全盘模仿美国。所以六十年代日本产品是机器，就跟中国 Made in China 一模一样，廉价，盗版，对吧？一模一样。但是你看今天，80年代以后，日本它的整个科技飞速发展。现在美国跟日本形成了一个共同体，科技共同体，很多的美国的研发的最先进的科技是在日本完成，但是都是美国人路面，日本人影在身后，日本变成了一个美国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后台的支撑，就很多人不知道这个情况，他们完全变成一体，但日本人现在很不满意，我们是美国的附庸，他们认为他们要独立，他们在宪法上，所以那个要修宪，那个安倍要修宪，就知道修宪不是针对中国的，而是日本希望自己真正的成为一个巨人，而不是美国的那个孙子，真的是这样。所以他成熟了，他有更多的原创性，现在日本电机全球第一，日本汽车也是，对吧？你不承认。我再举个例子，有一次我在欧洲旅行，有一个这个一个老太太远远看见我，一路小跑过来， Are you Japanese? 我说 No, I'm Chinese. 脸色一变，掉头就走，气死我了。日本人就是这样啊，这个哎，对对，这个哦，谢谢您给我们就是传递了这么精彩的一个演讲，然后我收获很多，但是我仍然有一个疑问，就是您刚才说到阴阳五行这些东西是来自于印度，那就是您得出来这种观点的原因是因为就是实证吗？就是考古的实证吗？对的。哦，那如果说就是这些东西假如说它是起源于中国，但是现在没有被证实出来，没有考古的实证，有没有这种可能吗？你知道考古是这样，有几种考古，一种是实物考古，一种是文献考古，一种是语音考古，就语言学的考古，有很多的考古的方式。那现在我们实证考古现在比较少，但是你可以，我就举个老子为什么他是跟印度有关的，很重要的原因是，对的，文献考古。怎么考古呢？这个道教描述老子生而好色，天生就白发，啊，然后这个。指礼数为信，是不是？为什么生而好色？不是个怪物吗？对吧？为什么要说这个话呢？而且生在礼数下面，为什么要找一棵树？然后你们再想一想，释迦牟尼是怎么修炼？在树下吧。还有一个，耆那教的教主叫大雄。我们现在有大雄宝殿，原来就是纪念他的。他在另外一棵树叫
梭罗树，这个菩提树，这个梨树，三棵树吧，全在树下，这是偶然的吗？我告诉你，就因为为什么生而好手呢？这个很重要的原因是，你坐下来，我跟你慢慢解释啊，这个很有意思的一个故事。公元前600年，印度它是被婆罗门教控制，有本法典叫《摩奴法典》，中国有两个版本，一个叫《摩奴法论》，一个叫摩奴法典。这两版本你可以在图书馆里去找，啊，都翻成中文。其中呢，它是这样的：50岁了，像我这样的人，头发白了，脸上满脸皱纹，你就必须放弃一切家庭资源和社会资源，到林子里去，找一棵树，修炼去。实际上是他们处理老人危机的一个办法。中国是刘三姐考试把他放到箩筐里，放到那个到那个悬崖上，对吧？印度人比较巧妙，让你自己去修炼。头发白了，叫林居者。林居者过一段时间以后呢，林子就这一点，很多人要进来，你得出去，这个位置还空出来。于是他们叫什么呢？叫遁世者，逃遁的遁。遁世者是什么？四处乞讨。释迦牟尼所有的经典开始，释迦牟尼干什么？乞讨。乞讨完了以后吃饭，吃完饭以后洗完手脚坐下来开始论道，对不对？无论是金刚经还是什么经都是这样的。这就是遁世者典型的态度。他原来是邻居者，后来变成遁世者。在邻居的时候，他坐在菩提树下悟出了这个真理，是吧？老子也是，老子释迦牟尼是叛教的，当时有个叫沙门运动，从婆罗门教叛出来要寻找真理，他们几个人都是这样的，这个沙门运动的这个成员。释迦牟尼是32岁就出来了，人家要50岁，32岁正可以为家庭为社会服务，你居然出家，这是严重的不道德的，触犯当时的法律，但是他就出来了，而且获得了巨大的成就，是吧？老子也是，老子不过是出来晚了，他50岁才出来，然后研究什么呢？这个摩奴法论最典型的例，这个就是老人是不好的，要丢去，滚蛋。老子的道德经，他的核心价值就是他是老人哲学，他崇尚老、弱、病、残，这些是美的，是好的，小还有柔，都是老人的特征。他反转那个摩奴法论，反转婆罗门教，创立了一个全新的宗教，啊，那个叫中国人叫道教。至于他是哪国人，这不重要。我认为当年很有可能是中国过去，中国跟印度的一个交往是非常频繁的，否则的话就不会老子扔下一个道德经，骑着青牛，这是印度崇拜物啊，然后西往流沙走掉了。流沙是哪里？越过新疆通路一直前往，就是这样。所以他当然道德经里面还有很多理论，我现在没有时间讲，这三棵树是很有代表性的啊。这位我有一个问题啊，非常感谢朱老师今天的讲座，我觉得学到很多东西，而且我觉得您最后讲的也是我们，我觉得好像在座的大家都很赞成的这种文化的包容，和交流。我就想往回退一下，我觉得整个这个我自己啊感悟到的一点，就是说文化是一个动态的东西，它随着时间的迁移也在发展，也在变化，而且世界文化的这种互相的这种自觉的不自觉的这种交流和融会，也是所有的文化吸收了其他文化的一些智慧和养料来发展自己的文化。那这个我就想到，就是您讲到这个中国的这个音乐乐器，对吧？
就是说那些现在的好多现代的这些演绎啊什么都是有点，我自己感觉哈，您说的意思就是不伦不类的，就是听起来把那味儿都没了。那我就想问一下，就是说在这个问题上，就是中国的这个传统的乐器和音乐在融入世界这个大的文化舞台的这个过程当中，怎么与时俱进，怎么能我们还是要像以前那样一个人在那边弹琴，三五个好友来欣赏呢，还是说有一种更大的舞台，就这个怎么来做，我们这就想听您的那个。这个在1985-86年就中央音乐学院有四大才子，谭盾，这个郭文景，这个何土，曲耀松，还有一个叫什么，他们已经做了非常好的实验。当时他们用现代的这个作曲法，把琴、箫啊这些乐器非常简单的机制放在一起，今日做得非常好。所以当时有一个曲耀松的当时的女朋友叫刘索华，写了一个那个叫《你别无选择》那小说，轰动一时，大家不知道还记得，就是讲这个班的作曲班的啊，七八级，他们已经做了很多的事情。现在谭盾现在也是这样，他做了很多的事情。他当然不仅仅是中国的，他非洲的什么古乐了、纸乐了、水乐了，他都做了。就是他已经不是一个中国作曲家，他完全是一个全球视野的一个作家。这个作曲家，他采用的不仅仅是中国元素啊，中国元素他一开始用，以后就放大到全世界。还有很多作曲家都在做，但是呢，民众是无法接受的，民众听不懂，因为他那个音乐是没有旋律的，旋律性是我们普及的根本，但是现代音乐都是没有旋律的，从那个印象派开始，没有旋律。好，那这个是。生活都已经完成了转变，我们为什么我们文化就不能转变？但是有的人他在一个古老的文化里面他会得到安宁，比如说他做一个自己的一个茶室，对吧，去品中国式的那种茶，是吧，那个刚才也是道教跟现代的那个是有，他有冲突的，但是也有契合的，对对对，他非常复杂，这个事情要从哪个角度来看。而且像这样的，我的很多朋友他们都人到中，怎么叫中年叫什么？油腻男人是吧？油腻男的特点是什么？就是喜欢喝茶，对吧？这里弄一个佛珠，是吧？那就是他的一个什么的文化安慰，尤其东北人最喜欢玩这个东西，是吧？那个茶也是这样，我自己也是这样，我没有其他嗜好，就是。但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个人的一个爱好，我觉得这个每个人都可以保留，没有任何问题。啊，对最古老的文化保留。老师好，我有一个小问题，就是您刚谈到那个中国文化输出空心论，这个如何把它和这个电影《战狼二》结合在一起，它有什么具体表现在这个电影当中？《战狼二》的最大的问题，就是现在有几种说法，一种说法呢是战狼二那种说爱国主义非常可笑，比如说他把一个手插在那个国旗的那个里面，那插得进去吗你？还有他那个护照，最后那个祖国始终什么什么什么，对吧？那你们护照上有吗？公然说谎，对吧？这是一个。第二个还有一个评论家，我觉得说的也对，中午何老师也说到，就是他是第一滴血的第二集，啊，第一滴血二的一个典型的翻版，几乎情节一模一样。更重要的是，他宣扬种族，就中国这个种族是高于非洲种族的，我们是拯救者，这种东西都是西方白人时代
过去殖民时代的那些陈渣烂掉，居然被战狼公然的拿出来，变成了一种，这个现在非常流行这种观念，非常流行，老百姓看得很嗨，所以那个战狼为什么，战狼二为什么有这么多的票房，大家被燃烧了，因为我们中国如此的无力，和战狼代替我们投射了这个形象。他仿佛就是我变成跟我的人格合在一起，我仿佛就是我的生活当中的那个形象。这是中国人的目前的，实际上恰恰反正了中国人现状。有没有消息？周老师，咱们问一个问题。咱何为农业文化？何为美国自信？农业文明呢，是实际上就是。中国进入这个农业时期，这个大概是在新石器时代就已经出现了。但是真正进入文明的是商朝，也就是距今大概是3500年到3600年。商朝才真正是一个文明。文明有四个标准，不是乱加的。第一个标准是。有大规模的宗教祭祀的建筑，第二有城市，有城墙，第三有文字，这个非常关键，是吧？没有文字的只能叫文化，啊，文明之前的叫文化。然后呢，比如说良渚，那没有文字，有良渚文化，三星堆文化，它不叫文明啊，就因为没有文字。还有一个。青铜器是那个是三个是欧洲的历史学家提出来的，这个青铜器是日本学家提出来的，加起来一共四大标准，这就是文明。中国从商代开始，商代早商100年之间，甲骨文突然间爆出来，应该是有一个团队，可能名字就是以仓颉作为领导人的第二个团队来，大概在几十年到100年，最多100年。突然间冒出来，完全是人造的，而且它这个吸纳大量的埃及文字和印度河流域的文字的这个元素。我最近看了一篇文章，比较了埃及文字和这个甲骨文，真的像极了，而且跟那个中国的这个印度河流域的这个叫哈拉帕和这个摩亨佐达罗这个两个城市那些。存的那些印章也非常相似，所以有很多的借鉴的东西，但是我们创造了一个更加完整的独立的一个体系，是吧？所以那个时候文明出现，这就是农业文明，它的基础是建立在农耕文化，北方叫麦作文化，南方叫稻作文化。还有问题？对，最后一个问题，好吧，最后一个问题。给这位想问一个问题，就是您刚才讲的比较多的是咱们汉族人为主的同胞文化，咱们好像现在了解的或者国内宣传的比较少的是其他少数民族、边缘民族，其实造成就是说现在微信圈里面很多人，一个是极端的排斥西方民族，还有一个是极端的排斥鄙视这个伊斯兰教，就老认为这个绿教，他们的说法叫绿教，一个就是这个，您觉得？应该是怎么来扭转这种，就是说民族之间的就是互相敌视，或者说仇视新疆的维吾尔族啊，或者是认为藏族人，比如说达赖喇嘛这些，在国内也是敏感话题，就是大家好像就觉得，因为这个东西民族有点牵扯政治，但我觉得还是文化，就是被政治化了解，对。所以我这边也不便多说，是吧？但是呢，有一点是可以说的，就是说边缘民族他就是有文字的有好几个。比如说那个云南那个丽江的那个叫纳西族，他就有文字，是吧？我家里面还有本纳西语词典，是吧？但是他完全被忽略了。还有彝族有明确的一整套的这个，而且彝族的这个留存的文化遗产极其丰富，但是问题是，不要说汉族，连彝族人都抛弃了自己。现在我难点在这个地方，
我认识好几，我有好几个彝族的朋友，我们一直在讨论这个问题。你根本就不懂彝语，也看不懂，看不懂彝的文字，你怎么传承？现在只有极少数人，大概中国不超过十个人，在做那个一些翻译，就是最简单的翻译，而这个翻译只是沧海一粟，大量的文献堆在那里，根本无人问津。彝族的年轻人根本不要学他们那套东西，都出去了，看电视长大了，到都市里面重新打理他们的生活，他们要改变自己。我觉得也可以理解，所以这就是传承和变革的这种矛盾，深深的沉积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彝族真的非常困难，他们在乡下很穷很穷，大凉山那个彝族的多穷。穷，中国是最典型的贫困地区，他们不出来，他们就没有任何希望。所以他们的那个就是村庄里面的那些巫师或者叫祭司，掌握这些文字的，一个个都老去死掉，他们的孩子绝不愿意继承，所以他们自己面临的一个就是一种叫我们叫做。家庭暴力叫性冷淡，对吧？这是他自身的民族的文化冷淡，导致今天那外部因素也是有的，汉族的这种侵蚀，普通话和就标准化的这种对方言对少数民族语言的侵蚀，但是两种原因，内因也是有，这个事情比较复杂。我做过大量的这个少数民族的田野调查，所以我应该是有发言权的。我在云南做了很久。好，最后一位。好，因为我呢是一个，就我曾经在中国这个国家歌舞团和中国民族歌舞团其中的一个早年的一些任务，就是各个民族举行采风，所以中国各个主要的民族我都走过。本身我的家族也是彝族的，这个我觉得这个是和有一些东西，近年来也看了一些美国印第安的这个文化。美国印第安它国家虽然在大力的提倡，但是因为现代的文明它也造成了这样你刚刚说的这个现象，但是我们政府拼命的在提倡那个国家民委，我长期在，因为国家民委有很多的亲属在那里做事情，我也早年也是在北京都是在那里，我非常了解他们的那个情况。政府虽然在提倡，但是并没有真正的在扶持这些民族文化。彝族是一个非常灿烂的一个文化系统，它的音乐、它的文字、它的服饰、它的所有的东西不输于汉族，但是因为这么多年的下来，政府实际上没有做多少工作。彝族和那个汉族和那个蒙族和那个藏族有非常密切的这个关系，我们中国没有这方面很好的研究，所以我觉得这个除了这个大族沙文主义以外的话，我觉得另外还有你们汉族最近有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电影，让我觉得很有感慨。当然我也经过那个历史时期，叫《芳华》，《芳华》里有一个何小平还是何小曼那个人，我把它作为一种文化的形象的符号，有很多中国的民族少数民族就像那个何小曼一样，莫名其妙的就被歧视，而且是严重的歧视。我从我的家族的生活，我们那个整个民族的，我感觉这个是非常非常。你有感觉到歧视？是的，虽然表面上在说在扶持，还不如美国和黑人的这种，但它实际上很多的方方面面，政治上的，包括你现在在工作单位，你在我到北京去，我除了你这个民族民委和民族歌舞团这个圈子以外，你到任何地方去，别人实际上都是歧视你，但是说不出来这种歧视，隐形歧视。对，这种就像那个何小曼、何小平的，他说你怪怪的，甚至有的人看见你就没，你还没有说话，就耳闻某某某那个怎么样，他就有一种，可是中国的56个民族，现在还是56个民族对吧？所有的56个民族身上不能增加一个，啊，绝对不允许，好几个民族，像西藏的那个白马人，他们要申请，搞了20年都没申请。对，白马现在还是归于藏族。归藏族。Okay. 其实跟藏族没有任何关系。纳西族，在这边说一下，纳西族其实也是在那个和在那个云南说是纳西族，在那个这边说是蒙族，就是在那个我刚夏天刚去那个，就是那个叫什么，那个泸沽湖，因为泸沽湖那最后。但它文字不一样。对，泸沽湖他们分过来的就这样，一般他那边说他把它变成两个，现在说是人不是族，
他什么什么人这样的，所以中国的民族性这个问题。谢谢你的问题，我非常同意。我们那个因为时间关系啊，下面这个还有。搜索一下就文化先锋就能关注了，是吧？啊，另外一个朱老师在个两年前啊，他推出了有一本巨著啊，是叫《华夏上古神器》呀，这本这个肯定有好多卷，是吧？这个它是20年研究的一个结果，是吧？那么这本书啊，现在是引起了很大的反响，就是说那个特别是讲就是说上古的宗教神话均源于非洲，是吧？那么这是继美国学者发现啊，这是外面评论啊，是全球这个智人啊，就是 Homo sapiens 是吧？是源于非洲。新西兰学者发现全球语言源于这非洲，就我们这个人类都是源于非洲，是吧？这是第三个具有原创性的学术贡献，有助于修正人类文化起源的传统观点，可视为1949年以来中国学术的重大这个一个收获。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呢，大概在文化先锋那个微信公众号里面可以甚至可以购买，是不是？购买所有的报告啊，所以网上都可以啊。好的，那个我们最后呢，是我们今天备了一些茶点。